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今天我们家来收苞谷了，但是我跟我妈的意见不同，所以我们分头行动。我选择这样子搬了，拿回家再打开，减少在地里的时间。我妈是在地里边背边开，这样子多累啊，一直背在背上，特别费腰。大家觉得谁的效率要高点？我觉得我这种要轻松很多呢。我的大宝跟小宝来啦！你妈妈推你坐得好舒服啊！小太阳现在是妈妈了，只要妈妈带啊！你爸天天晚上喂你，你都不要他呀？什么表情？这个天气好像又要下雨了，赶紧搬，赶紧回家。这快递收完了，我们先拉回家吧。车体正常，祝您一路平安。先下放这里，等一下下午我们再坐在这里慢慢开。这一堆是婆婆昨天去收的，今年我们家的玉米长得还可以哦，没有多少坏的，就这一点。一些不是坏的，是不太好看，也放在这里了。再搬完这一块，今天的活就差不多了。废话不多说，开干！终于弄完这一块地了，这一块地一共收了2车，这地里还剩一些豆豆，拿回家了，让媳妇采给我吃。上车回家了，又下雨了。看小太阳会爬了，不过它是这样子爬的，它想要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它就爬得特别快。去把蛋蛋拿过来。太阳今天刚好8个月喽，爬得还不标准啊，但是可以了。一边爬还一边给自己喊加油呢。这美大车也够我们开到晚上去了，搬到家就下雨了，估计要下1天了。我妈先在这里开着。现在轮到我带娃了，小梅做饭。今天你辛苦了，等着我给你做好吃的。这应该是红烧排骨了。对。差不多4只。出锅了，五颜六色的，肯定是又好看又好吃。开饭喽！我要干3碗，来，什么？妈妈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你最爱的土豆啊！还是自己做的才香。你意思是我做的不香？土豆好吃吧？下次买土豆我这样子做给你吃啊。它是有肉在，它才那么好吃，没肉它都不那么好吃。就是比上次好吃一点点。这个豆瓣饭也好好吃哦。这个皮。吃完要来开玉米喽，今天要把这一堆给开完了。看这样子搬多轻松啊！我妈还能刷手机呢。今年我们的玉米真的还不错哦，大多数都是这样子的。哎呀，开完那一堆的话，这里肯定要装满了。这只是一半，地里还剩这么多，还剩一半呢。这一堆要加班开到晚上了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。